来吧，兄弟们呢，在每次退潮的时候啊，达东喜欢在沙滩上寻找一团团长得像花一样的神奇啊。它可不是什么海里的大萝卜，它是营养价值特别高、药用价值特别好的海葵啊。科学健康的食用这海葵啊，对我们的身体健康还有疾病的治疗有很大的功效啊。如果你也是头一回听说，如果你也喜欢大海，加关注，看我赶海直播。来吧，兄弟们，咱们今天在赶海的时候啊，在海边的小涵洞里发现了一条神秘的鱼尾巴啊。想知道这条是什么鱼的老铁啊，双击啊，双击可以增加你们账号的活跃度啊，祝你们早日开通直播啊。哎呦我的妈，原来又是一条大鳗鱼啊！喜欢大海的老铁记得加关注，看我们赶海直播。Hello， 老铁们，上次老铁私信问我这个八爪鱼和鱿鱼的区别是什么，他不知道怎么分辨。今天我就来告诉你们，这个八爪鱼和鱿鱼的区别在于它们的头是不一样的。八爪鱼的头是特别小的，而且鱿鱼的头是特别大的。还有唯一特别好认的一点就是，八爪鱼是长腿，这个鱿鱼呢短腿的。像这个鱿鱼的外皮啊是不可以食用的。老铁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的话，这最近呢、海边皮皮虾是泛滥了，有许多老铁呢都害愁啊。这皮皮虾啊虽然很可爱也很好吃，但是呢就是太扎手了。这不，今天我立马上传了一个视频啊，教老铁怎么吃皮皮虾。如果老铁你学会的话，请给我一个免费的双击好吗？这样吃皮皮虾更。Hello， 老铁们，这是我昨天在海边发现的一只怪鱼啊，可能叫四不像吧，又像金鱼又像鱼，反正是鱼的一种啊。这不，今天我给它挖了一个坑，天冷了给它加点草，毕竟让它暖和一点，保护生态环境，人人有责。老铁们，给个双击好吗？